果你问我一生之中最幸福的时刻，我会说是挚爱的人为自己许下承诺。从今日开始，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将永远爱你，珍惜你，直到地老天长。我承诺，我将对你永远忠诚，相伴一生。对于无邪来讲，你不只是他挚爱的人，更加是他的所有。我愿意为他 make a promise， 相伴一生，绝不弃养。你呢？